大家是否还记得，在《黑神话：悟空》发售之前，索尼官方放出了一段 PS5 实机演示的宣传片吗？魔将杰波的 BOSS 战，当时有很多人看了这段视频，觉得很棒，毫不犹豫地预购了 PS5 版的黑悟空。但是等游戏发布之后，又有很多人觉得 PS5 版表现很差，和当时这个宣传片严重不符。还有很多人说这个宣传片是诈骗，真的是这样吗？正好我用 PS5 也玩到这儿了，也录了视频，背景播放的就是 PS5 内录的，用着性能模式。各位觉得我的这个视频和索尼官方的那个实机演示出入大吗？8月17号，索尼的那个官方宣传片如果是欺诈，那个视频早就被下架了。现在索尼官方账号的这个视频还能播放，大家可以前去考古。那为什么很多人觉得前后落差这么大呢？那是因为大多数人看的那个宣传片是用手机看的，那个视频是 1080p30 的，码率只有2.5兆，手机屏幕尺寸也就6寸左右，所以说大家觉得很清晰。但是普通人或者大多数人就会莫名其妙的，或者顺理成章的，或者主观臆断的，会认为这个游戏将来在大屏幕 4K 电视上看上去也会清晰，也会流畅，这个认知是错误的。我们先看两张宣传片的 1080p 视频的截图，这个视频码率只有 2.5 兆。下面再看两张同一个视频，但是我切换到 4K 分辨率然后再截图，这个视频的码率是23兆。各位觉得是不是清晰好多呢？这个视频码率翻了将近10倍，但是只有付费会员才能看到这个 4K 视频。好，下面我们再来看两张我自己用 PS5 录制的视频的截图，视频码率是50兆，就是比公共平台的那个码率还要高了一倍，是不是更清晰？那我告诉各位，实际上我在玩这个游戏的这个画面比这个还要更清晰一些。但是吧，问题又来了，我把这6张截图放到手机上看，区别不是那么大，但是在我的42寸 4K 屏幕上看，区别可大了。这也就印证了最近影视飓风的那个视频，现在人绝大多数都是在用手机小屏幕看视频，即便视频码率降低到0.6兆，很多人也不会感知得到。但是这个0.6兆码率的视频放到75寸的大电视上看，或者27寸的显示器上看，那个画面是惨不忍睹的。但是普通大众用户平时看视频，有几个在用75寸的电视或者27寸的显示器看？手机小屏幕还是大多数。我做这个视频呢，是希望大家明白，不要用一段网络视频去逆推真实游戏的画面和帧率，是推不出来的。我们在玩电脑游戏或者 PS5 游戏的时候，不是在这个6英寸的手机屏幕上玩的，即便是这种宣传片视频，也要放到对应的显示器甚至电视上看才更有意义。好，以上就是本次视频全部内容，给各位参考。